Hi guys， 我是欢迎收看 Ambody， 我是菜鸟主持人 Kim。距离我上一次分享我的球包里面使用什么球杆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，我的整套球包和球杆几乎都已经换过了，所以今天我再来分享一下。首先我要介绍的就是我现在用的比较多的推杆是这个 Evenroll ER2 的推杆，就是它的杆面技术呢，据说就算没有推中甜点，也可以比较直，和超越不会损失过多的距离。和我就换了一支这个 P2 的握把 Classic Tour 握把。这个握把的最大用处呢，就是当我在推杆的时候，这个握把会比较陡，而我去推杆的时候，我感觉我的手比较陡的话，没有那么容易的扣住。OK， 接下来分享就是我3支挖起杆，分别是50度、56度和60度。它们3支的反弹角呢是9度、12度和10度。品牌是 TaylorMade 的 MG2。杆身是 Dynamigo S200 原装的握把。为什么我是用50、56和60度，而不是52度、56度和60度呢？就是因为我发现我打52度的时候，有时候我打不够110码，而我的 P 杆是大约可以打130码左右，120到130吧。所以我希望我的50度可以8成挥杆的时候，我可以打到110，所以我使用了这个50度，非常好的挖起杆。然后它这些杆面呢，可能会通过时间的一个延续，它会慢慢的生锈，增加更多的摩擦力。我还是挺喜欢这个 MG2 的。OK， 铁杆从5到 P， 我使用的是 Mizuno MP69 美津浓的刀背铁杆。杆身是 Dynamigo S200， 而握把的话是这个 Golf Prime 的 BCT 握把，也是老虎用的握把。夏天时候打球，手汗也比较多，又容易打滑，所以我喜欢这种带一点棉线的握把。OK， 4铁的话，我现在使用的是 Titleist 718 TMB 的铁杆，杆身是这个 Project X Loading Zone 5.0 110克。其实这个杆身是3号铁的杆身，我装到了4号铁里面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杆身会稍微长一点，而它的距离会长一点，而挥重和折点也会稍微高那么一点，令到我的起飞角和起飞的弹道会高一点。很喜欢 Titleist 这一个铁杆，我觉得在长铁上面是非常成功的。现在我还不舍得换。握把的话呢，我是使用这个 Golf Prime 的 MCC 握把。在中间我插播一个小广告，就是其实我们很快就会出我们全新的 Ambody 帽子，请大家敬请留意。但现在我还是使用我们这个旧款的 Ambody 帽子。长铁方面，有时候我会使用这个 Mizuno， 也是美津浓的 TP18 刀背的长铁杆2号铁，或者我会换着使用这一支 Ping 的 G410 小鸡腿，它的角度是19度，其实是跟这个2号铁差不多的角度。而Mizuno 这个2号铁的话呢，是一个 Dynamigo S200 的杆身，也是这个Golf Prime BCT 的握把。而小鸡腿这一方面呢，我用的杆身是 Fujikura Diamond Speeder 的杆身 7S。再往上的话，是我的3号木，3号木我用的也是 Ping G410 14.5度，杆身和我的小鸡腿一样，都是 Fujikura Diamond Speeder 6S 杆身，握把是 Golf Prime 的第1把。再往上是我的1号木，经常有球友也是问我用什么1号木，所以这里解答一下吧。我现在用的是这个 G410 LST 9度的一个杆头，杆身的话是这个Fujikura 的 Diamond Speeder 5X 杆身，然后握把的话，跟我3个木杆都一样，使用的是 Golf Prime 的第100握把。其实大家可能也发现了，我3支木杆的话，用的杆身是一模一样的，和杆头都是同一个品牌。这样子的话，我觉得我的长杆会更加的稳定。我也建议各位选手，一般来说木杆还是保持一致比较好，杆身的话还是同一个品牌或者同一个系列吧，这样子的话你的长杆也会比较稳定。之后当然少不了我们的 Ambody 指挥棒杆套啦，和我们的指挥棒。练习的时候我是必备的，经常也会使用它，所以球友们在练习的时候也一定要或者最好使用指挥棒来调整瞄准，因为你瞄准不好的话，
怎么可以把球打好呢？最后我分享一下我球包里面有什么小东西吧。第一，我有一个很小的小球包，这里呢会挂着我用的一些 T 和 marker， 然后也会有2个手套吧，一个是我夏天用的这种防滑防水的一个手套，另外一种呢，我会使用这种小羊皮的手套，一般下场的时候会用，因为这种的手感和反馈更好，和我觉得它更有粘性。当然也少不得我的 Bushnell Laser Rangefinder， 就是这一个激光测距仪，因为我觉得我相信它多过相信球童，因为每个球童有时候会爆大或爆小。所以我还是相信它，因为它的准确度可能就是加减1-2码吧。而我现在用的球最多的是这个 Titleist 的 AVX 球，我发现，因为可能我的挥杆速度还不够115甚至连120英里的一个球速，所以我觉得 AVX 更适合我这种球速，倒旋控制也很好，距离也会有一定的提升。OK， 最后的最后，我还有一个这种放杂物的小包，里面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都有。有我用的胶布，有时候手会有一些磨损，我会用它。有笔来记成绩用的，防晒，还有一个夹子，不知道有什么用。我们在国外打球，经常也会使用到这种 pitch repair fork， 就是拿来修补果岭用的一个果岭叉。但是在国内好像都是球童帮我们做了。里面还有把小刀，这把小刀我也不确定有什么用啊，但是有时候可以把我一些衣服上面的小线头剪掉吧。OK， 这样子我整个球包就分享完毕了，希望这些对各位球友们有用。在视频的最后，我们做一个小预告吧。因为 Titleist 推出了 TSI，TaylorMade 推出了 Sim2，Callaway 推出了 Epic Speed 和Ping 也推出了 G425， 而这一些1号木我们都已经测试完毕。在新的一年，我们很快就会把这些测试视频推送给大家。而这一次的测试，我们都很特别的用了新的一种方法来做测试，因为我们都有他们上代或者上上代的杆，所以这一次我们会做一个平向的对比，看一下他们这么多年来有没有真的提高距离、提高稳定性。在新的一年，我也祝福观众老爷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扭转乾坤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什么想法或者问题的话，可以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一定会亲自回复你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记了点击订阅和转发。Alright guys, that's a wrap.